色过的看似好平静，一个人不再为了谁担心，吃饭看书弹琴，偶尔也会选择旅行，爱情再也没有新成绩，你离开后一切都老子是你祖宗。就是说我觉得如果我是个男人，我就应该站出来反抗这种势力，那这不是一个简简单单就是把我从娱乐圈除名或者让我以后干不了这一行的一个东西。就是我确实我可以不干娱乐圈，我可以不做演员，但我可以干点别的。但是呢你这样弄我，那就我得包括我妈妈也好，我家人也好，也都受到影响，那我必须起来跟你斗争这个事情。